7天学会夜市爆款技术，95%的新手必犯的5个错误。华妃19年经验，专治不会技术、不懂搭配、不会选址、不懂定价、不会留客。除了这些，我还教你烧烤烤串、特色烧烤、正宗烤鱼技术、麻辣小龙虾技术、江湖菜技术、鲁菜厨师技术、干锅技术等。现在预约报名送冰粉、凉虾技术、珍珠奶茶技术。私信想学烤鱼，领取免费试学名额，目前剩12个名额。咨询当天报名立减500元学费，吃住都给你安排妥当。私信我抢占最后5天名额。